三至共堆，是37对南吒的南吒罗仪轨。所以这个方面呢，我们接下来呢讲这是37对南吒的这个供法，沙迦法王众生护主88所作，因为简便易行，所以新住派无边通用。这里也有最初供养37对南吒的传统，因此应当如实进行。此外，无论新派或旧派，各派都有许多供南吒罗的仪轨，尤其是明麻牌的每一幅藏中都有一种供南吒罗的仪轨。至宗明体派也是同样，在诸新逼中有许多前知龙心巴尊者所造的广供三山曼扎罗的仪轨，所以无论采用哪种仪轨供养都是可以的。如供37堆，首先念诵Om Benza Buma Om Benza Buma有用是包括我们现在这3个，我们就是有在做那个瑜伽性的，前面还有那个印度木仪轨的时候的也有嘛，就是3个一共等左手持曼达盘，右手撒由净物吉香水那主要都是会用藏红花水然后也可以加一些比较清净的这种药材，或者是甚至一些香水就比如说檀香水呀等等，这些都可以的。那么在这个方面来说的，就是呢，我们就先把这个曼扎盘的这个镜面呢，就是要作为那个清净的时候呢，就先用怎么说呢，那个右手是吧？对，之后呢，念诵我们在就是这样登咒子，同时以右手指与无名指指与一束基盘上右绕，然后指与中央。如果有现成的铁围山要放，也于此时放上所以一下一边念诵仪轨，一边放置供堆，外以台为山围绕，中为三王圣须弥，东胜圣珠那这个方面呢，就是有供37对南吒的方式。那么这个供37对南吒的方式是今天就不用特别多的解释，因为大家都会的，所以以前也是看过图，也学过的那而且是在这里的每一个都是一直就是有正在修这个无家性的所以呢，就是这个方面我们就不用花太多时间在这里解释这个供的方式。东胜圣珠，南山部珠，心有贺珠，北俱入珠，深珠，圣深珠，福珠，妙福珠，行珠，圣道行珠，恶因珠，恶因淡珠，珍宝山，如意树，随意云，自然道，金文宝，如意宝，王妃宝，大成宝，白象宝，骏马宝，将军宝，大宝造瓶，角面天女，扑面天女，歌咏天女，舞道天女，香花天女，馨香天女，灯女天女，烛香天女，日夜珍宝禅，尊颂常，将此等无不圆满之天人受用
供养至尊根本传承上师，诸佛菩萨及人为圣众护法通行诸眷属，如是供养为利有情七情依你那数，受以精勤赐予加持，在念诵真理三往圣须弥时，在中央放上一大供堆，智慧安置东胜神珠等四大珠，将自己一方或供养对境方向作为东方解可。那么这个部分呢，我们就是供5对曼达的时候也好，供37对曼达的时候也好，我们都可以就是在把中央是中间，然后就是东方呢，就是作为自己的最前方，或者是作为面对自己的这个前方，这两方都可以的，就这个经典也学习过的。然后这个时候呢，就是在讲到的就是5对曼达，5对曼达的时候呢，就是东方跟南方、西方这个中央这4个5个来说了，就是要作为那个五方佛的祭祖以及五方佛的这个怎么说呢？那个佛以眷属，然后就是在我们这里面有就是东南西北的这个4大洲的一个这样的一个观象。无论如何，应从东方以此右旋顺时针而放至身珠及圣神珠等5珠时，每一珠都西方各有2个不珠，以此放置，再放至东方珍宝山，南方如意书，西方水玉牛，北方自然道，然后将龙王七宝与大宝藏瓶共堆，以此置于4方4隅，将为田女等外供4田女置于4方，香花田女等内供4田女置于4隅。之后东西南北以此为日夜珍宝善，增胜常念诵到将此等5不圆满之田人受用时，在那些供堆上无有空隙的堆积供物，若有宝定则放上，念诵供养至尊根本传承上诸上师、诸佛菩萨，在咒语。在这里有些人说虚假5不圆满，圆满越意，但是我的至尊上师说，此句在本轮中无有，是多余的。关于曼达罗的观想次第，我的上师清苦传授是仅此而已，无有其他。所以这之书也未多加撰写。引导文中说，其观想法及密意识是有相数，所以若想广泛了知，应参阅此书。这以上呢就是5对曼达还有37供曼达的书制方自尊自恋着扛着我